们正在摇头晃脑地伸着懒腰。小蜻蜓在天空中飞来飞去，是谁飞来了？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豆娘。因为我跟蜻蜓长得很像，所以小朋友们总是叫我蜻蜓。蜻蜓、豆娘，傻傻分不清楚。蜻蜓、豆娘，傻傻分不清楚。小朋友，你们知道蜻蜓和豆娘的区别吗？我是蜻蜓，我是蜻蜓，我的尾巴粗又短。我是豆娘，我是豆娘，我的尾巴细又长。我是蜻蜓，我是蜻蜓，我是豆娘，我是豆娘。我是蜻蜓，我是蜻蜓，我停下时翅膀会打开。我是豆娘，我是豆娘，我停下时翅膀关起来。我是蜻蜓，我是蜻蜓，我是豆娘，我是豆娘。蜻蜓、豆娘，傻傻分不清楚。蜻蜓、豆娘，傻傻分不清楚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现在分清楚了吗？蜻蜓和豆娘一边唱着歌，一边快乐地飞来飞去。天渐渐黑了，太阳公公回家了，蜻蜓和豆娘也回家了。野人教室。